是苏佳慧，我们来唱《下雨了，请欣赏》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雨下的越来。在五点零下，放学啦，放学啦，还要妈妈接我回家。滴滴滴滴滴答滴答滴，雨点雨点洒落在我面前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开心过好每一天。滴滴。作业作业洒落在我面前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开心过好每一天，谢谢大家。谢谢一年级的组合，他们为什么需要雨伞？因为是杰明好听众。因为下雨是很大。下面请出十一号、十二号选手。学前班的 Sophia 同学。你好，大家，我叫李亮雷，我要唱个好动，每一滴茉莉花。